这一节呢，我们要介绍流水号的制作。好，假设呢，我们一份客户资料，那客户资料呢，我们需要按照呢，希望能够按照呢客户发生的前后顺序呢，来个编号。那编号呢，假设呢我们固定它是3码啊，例如说呢，第一个就是001，第二个002，第三个003。而且呢，我希望做到自动化，就是说呢，当我有新的客户资料发生的时候呢，我才呢出现我的编号。如果没有资料的时候呢，保持空白。好，那怎么做呢？首先我们看第一个。这里呢，我希望能够呢产生流水号。那请看呢，是不是第一列就是1，第二列就是2，第三列就是3。因此呢，我们呢用列数来判断。好，这里呢一样用 row 函数 RW。好，那 row 呢，我呢让它抓 A1 这一格，那抓到是不是1了？好，因此呢，我这样向下复制，是不是呢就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那假设我预设呢，这个呢1年内呢不会超过100个100个这个客户的话。那我就把公式呢先复制到100的地方。那我的客户数呢没有超过100例的时候呢，我的公式都不用修改。好了，请看我是根据 row 函数呢把号码填进去了。好，那我们做一下修正，我希望呢是3码，好，因此呢把它改一下，把我的数字呢改成文字 txt text。好，这个 text 呢我抓到的列数呢要把它换成3码，用双引号括起来。好，中间这里呢，中间输入3个0，代表说我3位数，如果不足3位数的话，前面补0。好，按 Enter。那请看呢，1呢是变001的，往下复制。好，那再来呢，那我希望呢更聪明一点，当我底下没有资料的时候呢，这底下就不应该出现编号。好，所以呢我再判断一下，如果呢怎样就怎样，否则就那样。好，如果呢我的客户姓名是空白的话，所谓空白的话，那就是呢等于什么？等于空白，或者是呢 is blank。好，那这里呢，那我判断说呢，如果它不是空白，如果呢大于空白，代表什么？代表呢我呢是有资料。如果呢 V2 是大于空白的话，代表有资料。有资料的话就显示这一列，否则的话是不是都不显示？好，麻烦你呢向下复制，请看的答案是不是出来的？好，假设呢，我来一个5流7页。当我呢输入资料之后，按确定，请看这自动跑出005出来的。当我把5流7页杀掉的时候呢，是不是呢它资料就不见了？好，这里我们介绍什么函数呢？再看一遍，我们是不是用 if， 用 row， 用 text。好，到这边解说完毕。